政府高呼新南向政策，前进东协淘金之时，美利乐国际集团却反其道而行，对台湾情有独钟。集团的据点早已遍布全球及东南亚各国的美利乐国际集团，大费周章地将世界各地的经销商们集结在台湾，在林口盛大举行集团大会，而且重金邀请国际级德国巨偶顿度来台表演。低调深耕台湾10年的美利乐国际集团，是全球有机生活推广的隐形冠军。10多年来，已在全球打造了一个有机王国。美利乐10年的辉煌成长在台湾。It is not the international convention. It is the celebration of 10th anniversary of glory of success in Taiwan. I'm very proud of all of you. 我对大家非常的骄傲。因为有你们，我还有一个愿意继续的拉你们。谢谢你们，让我们这个完整人生实现在台湾了。谢谢。美利乐的有机王国传奇就从这2位知名企业家夫妇和一位台湾之子说起。美籍华裔的国际有机之父张明章博士出生于台湾的彰化，在30多年前在美国踏上了有机研究及耕作之路，成绩斐然，成为全球唯一的一位华裔有机专家。We have to make change, and we will succeed. 祝福美利乐国际集团把台湾的健康跟能见度带向全世界。张博士在2002年与旅美的知名企业家拿督黄桂华博士教授、拿督陈桂英博士教授因理想而结合，共同推广了有机生活理念，以纯净自然、无污染的机能性保健食品风靡全球。2位创办人的子女从小在有机生活理念的耳濡目染之下，也传承了父母的志业，打造了全新自然草本植萃保养品牌宝黛绿科，也受到广大的消费者的喜爱。我们需要更多的力量，与我们一起推动，这一切就从这里开始。希望在这美利乐的新时代，大家能透过这产品吸收大自然的正能量，活出美得很真，真的很美。美利乐国际集团足迹遍及全球，并于10年前开始进入台湾市场，在台湾打造了一支最蓬勃发展的有机生活推广团队，让很多人的健康、美丽、成功、幸福有了改变。这个蜕变的力量，就是美利乐耕耘台湾10年以来最佳的注解。美利乐现在不是一般的公司在于蜕变人生而已，它是一个利他人的事业。全球的美丽人，因为他相信美利乐平台，他成功了，得到了财富。但是财富不是钱而已，它最重要的是精神上的财富，甚至有价值的人生。我感恩美利乐蜕变平衡完整人生，它让我们有完整的方案，
可以让我们在这里去做一个平衡完整人生，没有遗憾的人生，一个非常有崇高价值的人生。美丽乐真的是不一样，因为它有一个完整的方案，要健康有健康的方案，要美丽有美丽的方案，要成功有成功的方案，要幸福有幸福的方案。让我自己看见自己，让我自己肯定自己。原来我可以有梦想，原来我的人生不是在等别人给我一个机会。各位年轻人，各位所有愿意的人，我相信所有成就的条件不只是天分，更多的是热情跟坚持。Maka kami para wanita Indonesia akan meneruskan visi dan misi Datuk di Indonesia. Kami akan berjuang bersama di Indonesia. 美丽乐企业的愿景，提供全球蜕变人生平台，通过有机产品得到健康、美丽、成功与幸福。台湾更庆幸的是，我们有我们的总裁亲力亲为，带领我们建构一个核心团队、创业的团队、事业的战友。美丽乐国际集团因16年前目光如炬的洞见及拥抱自然的使命而创立。创办人拿督黄桂华博士、总裁拿督陈桂英博士于各国获奖无数，至今已扬名国际。但仍见两人奔走于世界各地，推广美丽乐的价值理念及亲身参与各项社会公益计划的推动。这是全球美丽人的文化，希望透过了实践与社会的频密互动，将美丽乐良善的企业文化散播出去，让社会大众可以及时受惠，形成一个良善的循环，并且成为了公司伙伴们的典范，让因美丽乐事业造富而蜕变人生的伙伴们可以回馈造福社会，进而成就完整圆满的人生。 Find your way to success because Melilia already have prepared all the platform for you, all the method, all the education, all the system in the whole entire world. We have more than 100 million assets for you to use and expand your business. You must know how to develop your own skill to success. 如果你真诚、真心、勤劳、努力的话，你就会成功。所以我建立了 Stella Win 是一个方案，爱从家出发。Stella Win 给予的是什么？现在的人一般上，他们不需要 information， 他们不需要 motivation， 他们需要的是 solution 和 direction。所以在 Stella Win 是给予方向和方案，让你的人生更平和的完整人生。美丽乐国际集团创办人拿督黄桂华博士教授太平绅士说到了，放眼世界的局势，人口膨胀、粮食短缺且分布不均、温室效应、气候极度不稳定、大自然的条件恶化，我们不仅仅要去思考现代开发无限扩张的代价是什么，更要想想我们要留下什么、传承什么给我们的下一代子孙。有机文化就是一个双赢的选项。我们友善、永续地耕作土地，得到具有丰富营养价值的食物，让土地与人共生，并且生生不息。留给我，对我来说一切都已足够。再喝酒一口，每个时刻你最独特，我的很出色。哦，别怕挫折，因为有美丽了。擦干眼泪，一起往前放飞。命中注定为你情意相挺，从今以后伤心焦虑我愿远去，爱在身边。美丽乐有机理念的核心价值观，不论是在台湾或者是国际市场上，接受到经销商、消费者们热情的支持与鼓舞。在功利主义挂帅的世界局势当中，美丽乐自持是以地球的良心经营事业。在未来，让更多的人投身有机生活的推广，进而蜕变更多人的健康、美丽与人生，对自然环境更加的友善与更多的改善。
就是对创办人初心最好的回馈与鼓励了。而这就是美丽乐蜕变的力量。3月1号开始，每周五晚上8点，敬请锁定 YouTube Melilia 美丽乐 TV 蜕变的力量系列方案。你期待怎么样的未来？了解大地的脉动，与自然共同呼吸，期待更健康、纯净的美丽新世界。微粒化地球，尽一分心力。您好，欢迎收看《蜕变的力量》系列方案，我是李天怡。生物多样性减少是地球10大污染问题之一，人口的急剧增加、环境资源的过度开发以及环境污染，都让地球的生态系统受到严重的冲击。有机因此成了现今社会的重要趋势。美丽乐国际集团早在17年前就发掘了有机，创造了这个永续的大商机，成为全球绿色企业的先驱之一。美丽乐创办人拿督黄桂华博士致力于提供人类更天然、更纯净的机能性草本产品。为绿色原料奔走的他，因缘际会之下，恰逢了美国著名的亚裔有机之父张明章博士，两人崇尚自然健康的理念一拍即合，美丽乐永续种植系统也就此发芽。环境污染、食安问题，大自然遭到人为破坏，我们正在影响下一代的生存权利。为了维护大自然更好的环境，提供人类更优质的食品选择，拿督黄桂华博士，他正在为人类进行一场革命。Melilia Farming System 美丽乐永续种植系统，它利用 MFS 的耕种标准，杜绝环境土地的污染，严格的为您的健康把关。纯净无污染的生活方式是21世纪的世界趋势，也是美丽乐的产品核心价值。美丽乐最大的宗旨就是成为您纯净无污染生活的最佳平台。为了确保产品真正的能达到纯净无污染，我们制定了 MFS Melilia Farming System 美丽乐永续种植系统。所有美丽乐所认证的农场都依照 MFS 标准进行耕种，守护您的健康。美丽乐创办人拿督黄桂华博士坚信，人体所需要的是完整的植物性食物，唯有来自大自然、采用有机耕种系统培育出来的食物，才能带给人们健康。美丽乐永续种植系统从种子、土壤、堆肥、环境、纬度、水源、气候、耕作、防治，一直到采收，10大要素严格把关，将大自然的能量完整保留，打造出5星级零污染的健康食品。这一切不单单只是为了人类的健康，更重要的是让唯一的地球能够永续发展。美丽乐纯净无污染的农场，四周都有着天然的屏障，在进入农场之前，至少会有25公尺的缓冲区，这就是永续种植系统所谓的 Buffer Zone 缓冲隔离区。Buffer Zone 可以避免外界人、烟、车的污染，让植物在美丽乐 MFS 的标准值以内不受污染的自然生长。温室是美丽乐永续种植系统的第一道防线，在温室成长可以避免小小的幼苗遭遇天然的灾害，或是蝸牛与其他害虫的侵袭。不同的季节，温室中会培育不同种类的芽苗，以因应大自然植物生存的自然法则。1公克的美丽乐 MFS 标准土壤，
比一般的土壤多蕴含30倍的水分，可以孕育超过10亿种的微生物及生物。在土壤中的生物，它们的活动、排泄都有利于土质的松软与肥沃，这样的土质才有利于纯净的植物生长。在大自然里有一个不起眼的小生物，但它却是维持土壤肥沃的重要工程哦。这个所谓的大自然的耕耘机就是蚯蚓。在美国有许多专门养殖蚯蚓的农场，提供纯净无污染的农田放养。蚯蚓每天可以排出自己体重2倍的粪便，能够提供土壤养分，提高土壤的肥沃度。蚯蚓的钻洞习性可以将表面较具有有机物质的土壤与下方的土壤混合，就像是小小的耕耘机一样，翻动土壤，增加土壤的通气性，让植物根部的呼吸作用能够更有效地进行。如同蚯蚓一样，我们也会在农地施放养殖瓢虫。在纯净无污染的农场中，我们绝对不会施放除虫剂。为了要避免虫害，我们在农田里施放瓢虫。瓢虫会帮忙在农田里吃掉对植物有害的虫类，而不会损害到我们的农作物。另外，树上的这个红色小盒子，也是防治虫害的另外一种方式。苹果树会吸引一种叫做苹果渡蛾的蛾类，这种蛾类会在尚未成熟的果实中产卵，影响收成。我们利用这个盒子中的性诱剂吸引雄性渡蛾，将其诱捕在盒子中，以降低雌飞蛾交配的机会。在另外一方面，在果树的树干最下方，我们会涂上滑蜡。蚂蚁和其他任何有害的虫类会因为被滑蜡阻挡而无法接触到树上的果实，这也是另一种保护的方式。在农场里，我们也会种植一些色彩鲜艳的花卉，吸引昆虫们的聚集。尤其是蜜蜂，蜜蜂授粉的能力比蜂蜜或是人工都要高出许多，对农场植物的花粉传播非常重要。近年来，蜜蜂种类的减少也冲击着农业。这些小昆虫们也需要一个纯净无污染的环境，才能安定地繁衍后代。Melilia Farming System 的纯净无污染的种植理念，能够让生态环境平衡，提供蜜蜂等昆虫一个友善的生存环境，让农场可以永续栽种。纯净无污染的 Melilia Farming System 是一种标准，更是一种信念。根据统计，在美国消费者当中，喜爱食用有机食品的比例达到了58%，其中以青少年人口及受过高等教育的人口最为支持。其中，张明章博士自1986年起，将有机食物瓶装化，而且大量研制有机产品，提供偏远地区无法购买新鲜有机蔬果的民众。在与美丽乐相遇之后，更与团队研发了维健宝、苹果园以及其他产品，与美丽乐同心，将机能性饮食普及化的愿景发扬到全世界。无污染的植物是大自然赋予人类生存的礼赞，植物所拥有的营养也已经被专家们证实是人体所需营养的最重要的关键。MFS 让我们生活变得更简单，活得更自然。其实我很开心，现在在全球食安问题这么严重的一个时代，我们能够很简单的透过一个推广一个零污染种植的食物，可以让更多人只是换一个早餐或是换一个食物，就可以享受到一个干净纯净的饮食。感谢美丽乐，可以让我们现在吃的是跟我们老祖宗千百年来一样，吃的都是最干净、最没有污染的食物。真正的美丽从健康开始，吃出健康，吃出美丽，让身体由内到外彻底的蜕变。各位对于美丽乐永续种植系统 Melilia Farming System 是不是有更进一步的了解呢？ Melilia Farming System 的标准比有机的标准还要严格，我们希望能为这个地球付出一点心力，让我们重新回到一个纯净无污染的环境与生活。维健宝还有20几种有机耕作下的黄金谷类和蔬菜，
适地适种，并在营养含量最高或最佳的成熟阶段采收，干燥研磨成粉后，再经最佳比例混合调配，将食物营养完整保留。在外食族激增的时代，人们已经没有办法达到足量多样的蔬果摄取。美丽乐也看到了健康市场的需求，运用富含丰富植物营养素以及天然维生素、矿物质的机能性饮品，提供人们健康方便的饮食方案。真正的美丽是由真正的健康开始，利用天然无污染的美丽乐永续种植系统，让资源循环再利用，维持生态平衡及维护生物多样性，并将有机饮食普及化，是我们对地球的责任与使命。邀请您与我们一起实践爱环境、护地球，为我们的下一代留下永续的生存环境。感谢您今天的收看，下个星期同一时间敬请锁定 Melilia TV， 我们下个星期见。黑龙江，中国最北边的一个省份，虽然地广人稀，但是土壤肥沃，产出的高品质大豆更是闻名全球。现在就请您跟我们一起来一趟北国之旅，带您看看是什么样的自然环境，才能孕育出优质天然的大豆。这里的气候温和，空气清新，远离污染。更重要的是，黑龙江特有的黑土土质纯净肥沃。孕育出的营养优质大豆，就像是一个个的酒窝一般，在大地中金黄饱满的微笑成长。哇，这边的空气非常的清新哎，也非常的纯净。那来，我们一起到内龙岗去看一看吧，走吧。黑龙江最得天独厚的资源就是肥沃的黑土，黑土蕴藏着丰富的微生物及微量元素。堪称土中之王，经过了寒冬大雪覆盖，每年至少休耕230天，这可以使得黑土获得充分的休息，修复营养含量，安静的等待下一个播种期。哇，你看这些黑土好细哦，你可以感受到它们绵密的质感呐，所以啊，这些营养丰富的大豆可以在这边生长哎。在古老的中国，大豆的营养价值早已被列入《本草纲目》的记载，也因为大豆所提供的植物性蛋白质，欧洲人更将豆奶誉称为绿色牛乳。那你知道吗？世界上有超过数亿人口都需要大豆的营养哦。那你看看这个北国的小主哦，是不是很神奇呢？其实大豆是非常健康的营养食材。大豆蛋白不但是植物性蛋白质的最佳来源，它含有必需氨基酸，而大豆卵磷脂更是我们不可或缺的营养元素。是没错，但是各位爱护家人的朋友们，大家请注意哦，不是每个大豆都是有同样的好处哦。那是因为呢，有一些不孝的农民，也许为了一些牟利而生产的基因改造大豆。基因改造大豆是对健康有害的哦。基因改造食品带有遗传性状的改变，这个改变会影响细胞内蛋白质的组成，可能导致有毒物质的产生，引起过敏性症状。虽然基因改造技术能够提高食品的产量，降低虫害和疾病，带有非预期性的伤害，对整个生态环境及人类造成无法控制的后果。既然基因改造食品带给我们这么多的困扰，那我们应该拒绝它吧。所以呢，我们今天来到北国黑龙江，看看这些
纯天然的非基因改造大豆哦。美丽乐推崇的是健康纯净的生活，因此我们特别来到了黑龙江，期待在这片远离污染的净土上，找到最健康、纯净、优质的非基因改造大豆。100%的优质大豆和基因改造大豆真的很不一样哎！哇，你看看吧，这些大豆都是非常的饱满，还有非常的结实哦。那你看，这就是这片的黑土，还有这里的阳光所映出来的优质大豆哎。大豆的生长期是110天左右，品质最优的大豆在每个豆荚中最多只有3到4颗豆子，色泽纯净，外形浑圆。重量每100颗约22到24公克，至少含有34%的蛋白质，而水分仅少于14%。成熟的大豆会在入冬之前会收割，这一片金黄色的田野就像吸收了一个温暖的阳光，在金色波浪中绽放出幸福微笑的酒窝。只有品质最优的大豆才会被采用为原料。采用的标准是根据大豆的重量、色泽及形状进行筛选，筛选出来的优质大豆会收藏于备有温湿度调节的储存室内，之后才会进入制造工序。这座大型的这个设备呢，就是具有了温湿度的调节的储存室。那用来做什么呢？用来储藏这些采收后的大豆。这个管子自动将这个大豆直接送进这个生产线，制作香浓美味的美丽乐豆粉。欢迎大家来到这个生产美丽乐纯天然豆粉的工厂，来，大家跟我一起来参观豆粉的制作过程吧，走吧。这里是生产美丽乐天然豆粉的工厂。天然豆粉的制造必须经过一道道工序的严格把关。首先，豆粉的优质生产就从采用经过特殊过滤技术处理的纯净水开始。烘干的大豆要先经过去芽脱皮的处理，清除大豆中的杂质、外壳中的嘌呤碱以及胰蛋白酶。大豆经过筋磨过程后形成豆浆，再经过脱渣处理，将导致消化不良的粗纤维除去。那你们看哦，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一些步骤，它可以让这些豆浆的口感非常的滑顺，也让这些蛋白质呢更好的被吸收到。在不破坏大豆天然营养的原则下，我们采用高温瞬间杀菌、闪针脱臭技术，去除豆浆中的微生物、豆腥味及苦涩味。接着进行干燥喷雾，以确保制作出质地细致、豆香纯正的即溶豆粉。已完成的豆粉会被送到包装区进行自动化包装。此外，为了有效地对品质进行严格把关，豆粉将定时地被抽样，送往实验室进行检测。美丽乐天然即溶豆粉采用非基因改造大豆，不但是绝佳的植物性蛋白质来源，更含有丰富的营养。豆粉的制作经过去芽除皮的工序，豆浆口感滑顺美味，不添加人工调味、色素、防腐剂及食品添加剂，以保留大豆的纯正好味道。全程封闭式设备制造，品质管理到生产包装，更获得多项的国际品质认证。美丽乐为您的食品健康把关，这一颗颗北国的酒窝，从生长到制造，都是美丽乐对您的健康承诺。就让美丽乐天然即溶豆粉带给您最安心、最健康、最幸福的好味道。不给糖就捣蛋，耶！又来到我们的
导弹厨房系列啦。对，我们很高兴再度邀请到我们的捣蛋鬼小米。对，我们为了捣蛋鬼啊，我们设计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软糖。对，我觉得还蛮简单的啦。没错，就很符合。其实全部我觉得全部制作起来最困难的一点，就是在让它离开这个模型，就只有这样子而已。对，所以呢，简单。对，因为其实我们大家都知道，万圣节的时候，很多小朋友都会很想要来点。今晚我想来点糖果。对，其实我们很简单的在家里就可以做一个健康一点，也许糖度你都还可以自己调整的，甚至硬度你也都可以自己调整的这样子的一个软糖。客制化软糖。一开始先在冷水里面就要先加入我们的洋菜粉。对，那这边呢，其实里面的水大概只有100cc 而已，我们就是少量制作。那洋菜粉其实它本身也会是一个植物性的，所以如果家里是有吃素的需求，或者是不想要让小朋友吃到太多的动物成分的话，其实洋菜粉会比我们比较知道的其他的一些凝结的，像吉利丁啊这样子要来的天然一点。那我们添加完之后，稍微搅拌，我们现在开火之后，在水还没有滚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先来添加我们的苹果园，美丽乐苹果园。它本身呢，其实就有甜味跟酸味，而且这些都是天然的味道，所以其实我觉得在平常给小朋友吃这样子，甚至我们自己有时候嘴馋想要吃的时候，其实它也都是很适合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天然风味、甜味方面的一个来源哈。对，而且你看香味，对。冷水的时候它非常好溶，所以我们先把这一些先加进去。然后今天我现场这边准备的是大概是300克左右的一个糖。那其实在开始有一点滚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开始来做这个的添加了哈。好，我们全部加进去，这样子融化了，这样就差不多了。好，我们现在就可以关火了。可以关火。对，很简单，不用煮到糖要把它焦掉哦，因为如果是那样子的话，比较会是硬糖，有一个口感的那样子的做法。等到它融化了，其实就可以了。好，然后把它搅拌均匀，就可以直接倒入我们的模型。那如果说觉得脱模真的有一点点困难的话，也可以建议给大家这种比较浅一点的模型。对，那浅一点的模型，当然它就会比较好脱模。可是相对来说，有可能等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浅的模型会变怎样吼，它的花纹就不会那么的明显了，它比较透明。对，所以这个很简单，我们就直接送入冰箱。大概冷藏20到30分钟左右，它凝固了之后，其实它就会是我们的软糖，真的非常简单哦。好，那我们就先放入冰箱啦，送入冰箱去。我们刚刚我们的捣蛋鬼小米已经很快速的把我们刚刚制作的软糖放入冰箱哈，所以呢，我们接着就开始进行我们的第二道菜，非常简单的马铃薯泥哈。那我们今天很特别的是豆粉来取代这一个油脂的部分，它可以取代奶油，它也可以取代牛奶。而且它里面这个蛋白质会让我们这个原来只有淀粉的味道的马铃薯，让它更有蛋白质的香味。那这样比较有健康价值。对，它本身有淀粉，也有脂肪，也有我们很喜欢的蛋白质，全部都有了。而且它没有奶油。今天现场准备呢，就是我已经事先蒸熟的一个马铃薯，追求速度。好，然后我们今天呢，就是先把它蒸熟，去皮之后，现场就把它切小块。切小块。对，因为我们等一下还要再蒸一次，让它更熟一点、更软一点。那在压泥的时候，不会变成变肌肉这样。所以要先蒸一次，让它有熟，然后切小块，要再去蒸熟一次。该是展现我刀锋的时候。对，没有关系，喜欢大喜欢小都可以。放入我们碗里面，然后再去蒸第二道就可以了。其实呢，大家就可以看到，我们下面就照片里面就会呈现我们的水，只要让它有盖过马铃薯，这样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拿去蒸喽。A few moments later， 我现在就是在把马铃薯，刚刚我们蒸好的马铃薯给压成泥。对，那刚刚在压的一开始，因为压真的需要一点点时间，所以在一开始大家可能
没有看到的那一段哈，就是我们已经把马铃薯，然后里面还有含一些水分，然后还有我们的豆粉。我们这次的豆粉呢，比例它其实是我是用大概200cc 左右的水，然后再加入4到5匙的豆粉，这个就是因人而异。对，因为我们的豆粉稍微还是会有点甜味，所以其实就是看个人自己的口感，到底喜欢比较偏咸甜的，还是咸度是比较高一点的。那同时呢，我们那个豆粉里面也会加入大概1匙的盐巴。那我们这个马铃薯今天的量呢，为了追求视觉上的一个呈现，我们刚刚现场切的是1颗，可是其实这个已经是2颗马铃薯的量，对，看起来会比较好拌。为了盛盘美一点，我们现在要做成1颗马铃薯球，用汤匙做马铃薯球，真的有一点难度。但是我觉得可以的，以我的技术。好哦，我们一起现场，大家一起来帮我们的小敏加油，小敏加油！我觉得真的好困难呐，没有关系，谁说球一定要是很圆呢？橄榄球也不圆啊，对不对？没有关系，我们自己在家里做烹调最开心的就是独一无二，不够多。独一无二的我们的马铃薯球哈，想吃多少自己加，对，想要什么造型就自己来，对，真的，而且甚至在家里你还可以加一些小朋友喜欢的，譬如说什么玉米粒啊，还是说大人稍微有一点喜欢吃那种鲔鱼酱啊，什么那些其实都可以自己再做一些上面的一些添加，对。那最简单的就是我们直接用综合香草，对，因为香草的营养真的很多哈。来，给你加，看你喜欢加多少的香草。因为其实呢，现场如果大家对我们的微健宝其实是比较熟悉的话，如果轻撒一些微健宝上去，其实也是非常非常适合的。只是微健宝毕竟它粉很细，我们怕镜头前面的大家看不起来，对，所以我们就可以再加一些香草这样子，真的非常容易哈。耶，我们的马铃薯泥就是这么的简单。然后接下来更简单的是，我们只要把糖果，我们的软糖，对，差点忘记软糖，对不对？我们的软糖从冰箱里面拿出来就 OK 咯。现在我们的软糖已经从冰箱拿出来咯。这个不是热腾腾的软糖，这是冰滋滋的软糖。所以呢，这样子的甜度，比较适中，然后比较健康一点的软糖呢，其实就很适合在家里，真的有糖果需求的时候就可以拿出来。就是小朋友真的是很想吃糖果的时候，我们就直接拿出一颗自制的，然后你也觉得很放心的糖果给他。旁边这个很健康的我们的低脂的马铃薯泥也是成功耶！那我们这一次的导弹厨房就到这边结束喽，谢谢 Lucy， 拜拜，拜拜。